여러분 안녕하세요 보보입니다 오늘은 위장관령 자주 사용하는 중국어 같이 배워보도록 하겠습니다 제가 보면 한국사람들이 위장 대부분 사람들의 위장병이 있는 것 같아요 위 안좋아거나 장이 안좋아거나 이런 사람 되게 많아요 저도 옛날 위장 괜찮은 사람이에요 한국 가다가 안좋아졌어요 왜그런지 모르겠어요 그냥 중국어 같이 배워보도록 하겠습니다 zie that i was meters old to agree wa w AD wenn the name is we yu thang the ni hai 신학ge apply ah wa wade thang the look 나 yu ont청 uppaio wa歌 웃긴tyem c Chat getting 좋은 yew dei 생각 ruim wa w 我今天吃多了,有点消化不良. 我今天吃多了, 많이 먹었어요. 有点这个消化不良,消化不良. 消化不良, 이거 한국어 파는 비슷해요,消化不良. 我今天吃多了,有点消化不良. 我今天吃多了,消化不良,消化不良. 我容易便秘,我容易便秘,容易 식탁. 便秘,便秘. 我容易便秘. 我拉肚子了。 我拉肚子了。 拉肚子。 拉肚子。 我拉肚子了。 我拉肚子了。 不知道吃了什么? 整天放屁. 整天放屁. 不知道吃了什么? 整天放屁. 不知道 모른다. 吃了什么? 뭐 먹는지? 整天 하루 종일. 放屁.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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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没有吃了什么? 整天放屁. 放屁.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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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문구 들어갈 수 있어요 我打了一个 글 한 개 틀림을 했어요 我吃错东西了 肚子难受 我吃错东西了 肚子难受 吃错 잘 못 먹었어요 东西 음식 肚子 배 难受 불평하다 我吃错东西了 肚子难受 제가 음식을 잘 못 먹었어 속이 쓰려요 最近压力太大了 肩胃不舒服 最近压力太大了 肩胃不舒服 最近 요즘压力 스트레스太大了 너무 많다, 너무 크다 压力大, 스트레스 크다라고 얘기해 주세요 压力多 하지 마세요 压力 많다, 그거는 한국어비에요 压力 많다, 그거는 한국어비에요 压力大 压力大 肩胃不舒服 肩胃 위장 肩胃不舒服, 불평하다 难受랑 똑같아요 不舒服,难受 最近压力太大了 肩胃不舒服 요즘에 스트레스 너무 많아서 위장 좀 불평해요 不要空腹喝酒 深胃不舒服 不要空腹喝酒 深胃不舒服 不要 하지 마 空腹 瓶속 喝酒 喝酒 술 마시다 深胃不舒服 鱼을 상한다 鱼에 대해 안 좋다 不要空腹喝酒 深胃不舒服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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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茶也 하셨나요 茶 주 영세 주세요 再见 我胃疼得厉害 我胃疼得厉害 我今天吃多了 有点消化不良 我今天吃多了 有点消化不良 吃太快 不容易消化 吃太快 不容易消化 我容易便秘 我容易便秘 我拉肚子了 我拉肚子了 不知道吃了什么 整天放屁 不知道吃了什么 整天放屁 我打了一个格 我打了一个格 我吃错东西了 肚子难受 我吃错东西了 肚子难受 最近压力太大了 肠胃不舒服 最近压力太大了 肠胃不舒服 不要空腹喝酒 伤胃 不要空腹喝酒 伤胃 肚子难受